接下来在靠近告白之门之前，我问你几个问题。你希望几个人来？我希望他俩都来，正好把事情解决一下。如果郝瑞真的是来报复你而来，你会怎么做？我一定要让他离开我妹妹。那如果妹妹又不听呢？那我反正我肯定是不同意他俩在一起。如果郝瑞真的是改好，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他能改。那你这就是一竿子就是把郝瑞打死了，他绝对不可能改好。我不相信他能改。如果今天只来了一个，只来了郝瑞，你的妹妹没有，来自我介绍一下。大家好，我叫郝瑞。大家好，我叫丽丽。来，你们俩是干什么的？今天来知道吗？今天我们来呢，主要是想让我姐姐接受我们两个在一起。不可能，想都别想。因为这件事呢，她和我的爸妈，也挺不愉快、不开心的，所以我想征求他们接受我们两个。我这关你都同意不了，你还想让父母同意？你想什么呢？你就因为这样一个男人，你好几天不回家，电话你也不接，是不是？他是我前男友，你怎么现在，你怎么跟他在一起了呢？是不是因为你这不扇我的脸吗？是不是因为他是你前男友你就这样？他不是你前男友你会这样吗？我不管他是不是我前男友，像他这样的人你就不能跟他在一起。他上学的时候，我跟他谈恋爱的时候，你又不是不知道我们俩分的原因，我不是跟你说过吗？人都是有改变的，我不相信他能改变。因为呢，他没有遇到对的人，他这种人改变不了。他现在在我心里，我比谁都清楚。你清楚什么呀？你现在又不天天跟着他，你现在还跟他赖着，你放开他。你能听我解释两句吗？听我解释啊，解释什么呀？不就因为你把我俩搞成这样，你想报复你冲我来呀、啊、你？你别乱。你怎么相信他，你就不相信我呢？我是你姐，我从小把你带大，家里父母经常出差，我经常照顾你，你忘了吗？姐，从小到大你都是这样管束着我，我什么都听你的，你能不能给我点自由？我都是因为关心你、爱你，我所以才你的事事我都关心，所以你的各种事情我都要为你做决定。婷婷，我是真心喜欢丽丽。你别说话了，你我不想跟你说话。你能冷静一下，听我解释两句。你解释什么呀？你有什么好解释的？你不是想报复我吗？我没有报复你的意思。来来，是站好，站好。我站他们俩中间一分钟都难受，你站这么久你不难受啊？其实我跟姐姐在一块儿才只有几个星期。你跟她才谈了几个星期啊？当时是因为她这个占有欲望特别强，她猜疑心也特重，特别限制你自由啊。然后去图书馆看个什么书呀什么、也不让去。你跟别的女孩子有没有暧昧？没有。真没有，真没有。还狡辩。那他说你在卡拉 OK 里面跟别的女孩子勾肩搭背是真的吗？就最后分手的那一天。当时其实我都过去三年，我现在我也没有办法去还原这个，就这个事实。反正你的意思是说你光明磊落，问心无愧是吧？对。我感觉你像你这么嘴笨的男生好像也不是特花心的那种。不是。那你承不承认跟我分手一个星期之后就有了新的女朋友？你承不承认、啊、不是，主要想气他来着。你是找一个女朋友来气他，并不是真找。对，当时感觉挺没面子的，对吧？当这么多同学面，他是不是小心眼啊？他说感觉特别没面子，他就是小心眼。我要是他，我跟你一个星期都过不下去。我来问一下妹妹，你什么时候喜欢上郝瑞的？他跟我姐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们经常一起出去玩。后来他跟我姐分了以后，我挺生气的，然后我还打电话骂他，骂得挺难听的。然后听我骂完他才给我解释，然后我感觉是他们两个有误会。后来有个小混混一直追我，特别讨厌。我把这件事情告诉郝瑞了以后，他因为这个还被打了一顿。你怎么那么天真的？他就是为了给女孩心中留下他的好印象，说不准那个男人就是他安排的。你要这样说的话，我真不知道该跟你说什么。就怪你啊，小贼，人家多好的一对姐妹啊，你看看你。其实我也不想让他们姐妹俩到今天这种地步啊。但是后来确实没办法，我爱上丽丽之后根本就离不开她。我们就是想等她有了男朋友之后，我们正好给她一块儿，就是把这件事给她说了，
然后认为她有男朋友，就会把三年前就跟我那段忘掉。但是今天你的姐姐来是向你们俩告白，更该告白的是我们两个。你想向姐姐告白？对，我想让她接受我们两个。不可能，我不接受。你如果要是不接受，你如果要告白想拆散我们两个，我感觉就没那个必要了。她不接受你的告白，那你就不要认我这姐了。你也不接受她的告白。你父母和我你都不要了是吧？那你跟她走吧。这是这里出现第一次情况啊，双方都不想接受对方的告白。我真不建议他们做出选择，就是选择这个男人啊，因为其实姐妹俩都非常有私心。当时妹妹其实已经喜欢上了自己的姐夫，如果她没有私心，她一定会哦，既然跟姐夫沟通之后觉得这是一场误会，她为什么不去试图再去让他们俩和好呢？所以你谁都不支持？我不支持，因为这个男人担不起这么大的一个责任。啊，这个分析我觉得还挺有道理啊。你看他上场之后基本上很少说话的。而且我还想劝一下姐姐，我觉得我给你支个招，你不是想去保护妹妹吗？你保护妹妹最好的方式就是不要去强拆他们，你去接受他们的告白。他没有让自己痛过，你就让他好好痛一次，痛定思痛，他才知道原来真正爱自己的才是姐姐。姐姐不是在做姐姐这个角色，而是做了妈妈，甚至是做了强势的妈妈的角色。因为妹妹和你是同一辈的，你不可以用父母的角度来去约束他或要求他，更何况感情是自由的，恋爱是自由的，为什么你一定要干涉呢？姐姐一直担心的是这个男生可能太花心了，所以对他的妹妹不忠，以后会不幸福。可是我觉得这一点其实今天已经可以把他完全抛下，因为他选择来到完美告白这样一个舞台上，全国的观众都看到之后，其实你妹妹的位置在他心目中已经很明确，就是她是我的正牌女友。如果还真的把对方当成是亲人的话，不管最后结果如何，至少给对方一个说话的机会，听听对方真正的心声，我觉得这是最基本的尊重。你可不可以接受他们俩的告白？